原标题：揭秘我军史上最年轻的军团长牺牲年仅22岁。揭秘我军史上最年轻的军团长牺牲年仅22岁。寻怀州，生于湖南省浏阳县一贫苦农民家庭。1927年大革命失败后，参加了毛泽东领导的湘赣边秋收起义，并随起义部队上了井冈山。由于他作战勇敢，屡建奇功，于1928年光荣加入中国共产党，从副班长、排长、连长升至红十二军34师100团团长。蒋介石调集10万兵力向中央苏区发动第一次围剿，毛泽东指挥中央红军主力采取诱敌深入的作战方针，于龙岗地区江敌前线总指挥第18师师长张辉瓒以下9000余人全歼。在这次战斗中，寻怀州领导的红100团担任左翼主攻，由于他身先士卒，指挥有功，升为红十二军第35师师长。1934年7月初，红七军团奉命组成中国工农红军北上抗日先遣队，队内仍称红七军团，他仍任军团长并兼抗日先遣队总指挥，成为我军最年轻的军团长。那一年寻怀州才21岁，抗日先遣队从瑞金出发，到十月转战到闽浙赣苏区休整补充的4个月时间里，寻怀州率部队行程3200多里，转战闽浙皖赣4个省10个县，牵制了大量国民党军，击退其无数次的围追堵截。但左倾错误领导者却指责他没有完成任务。在1934年11月4日成立红十军团时，将他降职为第19师师长，忍辱负重，不计得失，奉令先行出击浙皖边，继续率部英勇作战，连连取胜。在击溃尾追的浙江保安纵队2个保安团后，经上冯镇渡新安江，进军安徽，于分水县击溃蒋介石嫡系部队王耀武旅。1934年12月6日攻克金德县城，接着北上威胁芜湖。1934年12月6日中国工农红军红十军团下属寻怀州部红十九师师长寻怀州、政委聂红军占领了金德县城，抓捕美国及内地会宣教士师达能牧师夫妇，又一师坦作为人质，借此勒索20000元未果。另有一说为勒索基督教内地会20000美元未果。12月8日杀死师达能牧师夫妇，于金德县庙首镇附近的山上方式为砍头。根据中央军区命令，红十军团第19、20师在太平县汤口胜利会师。这时蒋介石调兵遣将，以11个团20余万人兵分4路围剿红十军团，还派飞机侦察轰炸。1934年12月14日红十军团先在谭家桥地区设伏，将敌打乱，但阵地很快即被敌组织的优势兵力所冲垮，军团固守的制高点乌泥关也被敌夺去。寻怀州亲自指挥率部猛攻，将制高点夺回，但小腹负伤，流血不止，被抬往茂林医院医治。由于伤势过重，15日不幸牺牲，年仅22岁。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